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查理斯木，让我们来聊聊美股最近有什么好的投资机会。今天我们聚焦2025年美股最为炙手可热的巨头博通公司，看看这个定制芯片领域的王者，它的基本面情况怎么样？AVGO 的价格还能接着涨吗？此外，查理还将深度分析博通与英伟达、AMD 的竞争情况，看看通用芯片领域的霸主们，他们是否已过巅峰？博通能不能终结英伟达和 AMD 在 AI 芯片领域的统治地位？博通在2025年9月4日发布了第二季度的财报，这份财报数据非常完美。AVGO 的股价也在之后的2个交易日跳涨20%，在9月8号突破了350美元。博通的市值也在历史上首次突破1.6万亿美元，比特斯拉的市值高出了近45%，成为新的美股7巨头成员，实至名归。如果我们看博通的最新财报数据，会发现它的强劲表现非常亮眼。它在本季度的营收达到了159.52亿美元，超过了华尔街普遍预期的158.23亿美元，同比增长了22%。主要得益于其两大核心业务人工智能和软件的强劲增长。由于 AI 数据中心的强劲需求，博通为云计算公司提供的定制 AI 芯片收入大幅增长了63%，是营收增长的主要驱动力。博通的软件业务也表现得非常出色，得益于对 VMware 的成功整合，软件部门的收入同比增长43%，为公司贡献了67.9亿美元的营收。这部分业务的增长为博通提供了稳定的现金流，并进一步拓展了它的商业护城河。可以说，博通对软件服务的整合，它的表现要远超出 AMD 在软件方面的拓展。没办法，博通是市值已经突破1.5万亿的真巨头，AMD 在营收方面的增长和 AVGO 相比还有很大的差距。基于强劲的业绩和乐观的市场前景，博通上调了下一季度2024财年第四季度的营收预期。公司预计第四季度营收将达到166.5亿美元，高于市场预期的164.8亿美元，再次刷新新的历史记录。这一举动向市场传递了强烈的信号，表明公司对未来的增长前景充满了信心。博通公司的 CEO Hock Tan 在财报会议上表示，AVGO 正在利用其在人工智能基础设施、企业软件和网络连接领域的强大地位，进一步推动业务增长。他认为，公司在这些高增长领域的优势将使其在未来继续保持领先地位。总的来说，博通公司这份财报最大的亮点在于其人工智能和软件业务的双引擎驱动。这不仅带来了营收的超预期增长，还让公司对未来的发展持乐观态度，并上调了下一季度的业绩指引。近期有消息称，Hock Tan 作为博通的 CEO，他的合同已延长至2030年。这个决定极大地增强投资者的信心，因为他是不输给黄仁勋和伊隆马斯克的传奇 CEO。Hock Tan 一贯秉持胆大、激进的并购策略，热衷于收购来扩张博通的业务版图，而且目标通常是成熟且能产生稳定现金流的公司。它的经典案例包括对 Brocade、CA Technologies 和 Symantec 的收购，以及最近对 VMware 的巨额收购。那在薪酬方面，Tan 的薪酬包裹也不比马斯克高达1万亿美元的期权激励差太多。根据最新披露的消息，他在2025到2030年的总体年薪高达数千亿美元，他的表现也绝对值得上这份顶薪。毕竟，博通的股价在过去一年是市值1万亿美元以上的美股巨头里面表现最好的，达到了惊人的122%，远超英伟达、Meta 和台积电等炙手可热的科技巨头。Hock Tan 的每一次收购都以实现协同效应和提高效率为核心，非常注重盈利能力和股东回报。在完成并购后，他会毫不犹豫地进行大规模的成本削减，导致博通的 EPS 在每个季度都能维持高速增长的状态。
甚至在美股大熊市的2022年，AVGO 的 EPS 还能维持高达34%的年增幅，确实厉害。这也是 AVGO 股价在近5年有惊人增长的核心原因。那博通公司除了在传统的网络连接芯片领域是绝对的霸主之外，它在人工智能定制化芯片 ASIC 设计方面，尤其是在近2年得到了蓬勃的发展，这也是 AVGO 股价持续创高的主要原因。博通在定制化 AI 芯片业务上的大客户，包括全球领先的超大规模云服务业务提供商，比如亚马逊的 AWS 和微软的 Azure 云平台。同时，博通也是谷歌的核心合作伙伴。VGO 为谷歌设计和制造了谷歌独有的张量处理单元，也就是大名鼎鼎的 TPU。另外，它还与脸书母公司 Meta 合作，帮助 Meta 开发 MTIA 系列芯片，用于其数据中心的 workload。更让投资者惊喜的是，《金融时报》等多家媒体在9月4日报道指出，人工智能软件公司 OpenAI 计划与博通合作，共同设计和生产自主研发的 AI 芯片。这款芯片将主要用于 OpenAI 内部的业务，而非对外销售。首批芯片预计将在2026年交付。这则新闻导致 AVGO 股价飙升，同时 NVIDIA 和 AMD 的股价大跌。这是因为目前 OpenAI 及其他 AI 开发者严重依赖英伟达的 GPU 进行大规模 AI 训练和推理。开发自研芯片能帮助 OpenAI 摆脱对单一供应商的依赖，并能更好地控制成本。而博通在 ASIC 领域拥有深厚的技术积累，此前已成功为谷歌定制了其 TPU 的芯片。如果与 OpenAI 的合作属实，将进一步巩固博通在 AI 芯片定制化市场的领导地位，也会抢占通用 AI 芯片霸主英伟达以及 AMD 的市场份额。越来越多的科技巨头，比如谷歌、Meta 和 AI 公司，开始转向自研芯片，以优化其特定的 AI 工作负载。博通与 OpenAI 的合作，正是这一行业趋势的有力证明。那截止到2025年9月9日，博通的股价已经来到了$340的上方，它在过去12个月的涨幅高达140%，是市值在1万亿美元以上美股巨头中表现最好的股票。那有点恐高的我们不禁要问：现在是否应该止盈 AVGO，锁定部分收益呢？还是继续让博通带着我们飞一阵子？AVGO 股价年底能突破$400吗？要回答这个问题，我们就要关注博通公司的基本面情况。目前，博通的本益比在86左右，肯定是处于被市场高估的状态。得益于高的 EPS 增速，它在1年后的前瞻本益比在40.2附近，也是略微处于半导体行业30到40平均前瞻估值的上方。本益比对盈利增长率的比值，也就是 PEG，在2.2左右，比微软的2.6 PEG 还要低一些。但是高于英伟达1.0的 PEG。博通的净利润率高达31.6%，低于 NVIDIA52%的净利润率，但显著好于 AMD9.6%的 net margin。如果我们看博通在2025和2026年的 EPS 增速，会发现接下来2年公司都会维持高达30%以上的 EPS 增长。然而，它在2025年的 EPS 增速还是要低于英伟达40%以上的 EPS growth。而英伟达当前的本益比在47上下，要低于 AVGO 高达86的本益比。那如果我们按照最新的预测数据，在2025年12月底给博通的股价做一个估值，会发现，如果我们按照$45的前瞻本益比，以及2026年全年展望的$7.51的 EPS 来计算，博通的股价在2025年年底应该在$338左右的水平。而现在 AVGO 的股价已经来到了$340上方，确实有跑得过快被高估的嫌疑。结合已有的数据，对于博通股票的持有者，在2025年9月中旬，以$330以上的价格卖掉部分 AVGO 锁定收益是比较保险的做法。当然，我们肯定不需要完全清仓博通，但是卖掉20%到30%的已有仓位，在330以上套现止盈是非常 OK 的。
那对于还没有买入博通，但对公司前景的发展非常看好的投资朋友们，现在绝对不是追高买入 AVGO 的好时机。可以在接下来2到3个月时间内耐心等待博通股价回撤的情况。如果它的股价能够回撤到285到295美元，是不错的买入价格。对比25年年底338美元的目标价，有超过15%的潜在收益。那如果华尔街继续炒作 AVGO，力推它的股价，就像去年冬天的特斯拉那样突破地球引力，来到400美元以上，我们个人投资者就更加没有必要参与到追高而被套牢的华尔街割韭菜的游戏中去了，因为那样做的风险太高，而潜在收益太小。当然，毫无疑问，博通是一家能够在接下来5年内持续保持高速增长的科技巨头。查理并不担心 AVGO 的股价会长期停留在350美元以下，只是市场需要更长的时间，通常是几个季度，来逐渐消化博通股票的超额涨幅。等到 AVGO 的 EPS 逐渐涨起来，比如说到2026年的夏天，就算它的股价企稳在400美元以上，那时候 AVGO 的本益比也不会像现在这么高了。那受到博通和 OpenAI 联手开发定制芯片消息的影响，通用芯片领域的霸主英伟达的股价开始从170到175美元向下滑落到165到168美元的区间。在不知不觉中，NVIDIA 已经在过去1个月时间里跌去了7%的市值，距离8月11号的高点184美元已经越来越远了。那通用芯片行业的 Number Two，大家非常喜爱的 AMD 公司，它的股价受消息面的影响就更大了。AMD 股票在过去1个月已经跌去了15%以上的价格，现在的位置是150到154美元。很多散户投资朋友都对 AMD 充满了期待，认为它的股价突破200甚至300美元，只是时间问题。AMD 现在的表现有点令人失望哦。但是反过来想，博通的消息是否给我们带来了一个上车英伟达和 AMD 的好机会，还是说 NVIDIA 和 AMD 的好日子已经到头了？接下来他们的股价会持续震荡向下的走势。要回答这个关键问题，我们就要看一下通用芯片和定制芯片在人工智能和云计算领域，它们各自的优缺点在哪里？在传统的 CPU 和 GPU 中，它们可以被编程来执行几乎任何计算任务，从运行操作系统到处理复杂的模拟。这种灵活性使得它们的用途广泛，能够适应不断变化的需求。而定制芯片 ASIC 的设计是针对单一或一组特定任务进行深度优化，这意味着它们可以以极高的效率完成这些任务，在性能和能效上通常远超通用芯片。例如，比特币矿机中的 ASIC 就是为了高速计算哈希值而设计的。由于设计上的专注性，ASIC 可以移除所有不必要的组件，从而大大降低运行时的功耗。专业设计使得 ASIC 的尺寸可以更小，这便于这对于便携式设备和空间有限的应用非常重要。简单的讲，GPU 和 ASIC 的区别就和个人电脑对比游戏主机芯片的区别非常类似。特制的 ASIC 以及游戏芯片，它们的生产造价成本要远低于 GPU 和 PC 芯片，但是前期的设计定制则需要花更多的时间、人力成本和研发经费等等。那么，既然 GPU 和 ASIC 芯片都有各自的用武之地，它们各自占有的市场份额有多大，以及客户群体有哪些呢？首先，高性能 GPU 的市场规模在2024年，仅用于服务器的 GPU 产值就首次突破了1000亿美元，现在还处在高速增长的阶段。特别是在 AI 和数据中心需求的驱动下，我们预计 GPU 市场将在2027年达到5000亿美元的规模，而 ASIC 市场规模就小得多。由于其高度定制化，普通的科技公司难以参与到其中，使得目前它的市场在数十亿美元到100亿美元之间。然而，定制芯片的市场增速非常高，特别是在5G 和 AI 领域，很多科技巨头，包括像谷歌、亚马逊、微软、Meta 等这些公司，为了降低运营成本，实现性能最大化，正在大规模开发和部署自己的定制芯片，从而能摆脱对英伟达昂贵 GPU 产品的依赖。此外，电子产品制造商，比如说苹果，它的 iPhone 和 Mac 的定制芯片也是由公司内部的团队负责的
也是由公司内部的团队负责的芯片架构和设计，然后把生产制造外包给台积电来完成的。因此，查理认为市场对于英伟达和 AMD 偏悲观的态度是有些反应过度的。光是 GPU 市场，它就还在高速增长中，而且体量相当大。这两家芯片巨头的订单早就排到了2年之后，我们完全不需要过分担心，因为博通的电子芯片业务蓬勃发展，就认为 NVIDIA 和 AMD 要走下坡路了，反而可以把这次短暂下跌的行情当做逢低买入这两家半导体公司股票的机会。此外，在未来1到3年内，NVIDIA 和 AMD 完全有可能进军 ASIC 定制芯片领域，特别是 AMD，它可以通过 ASIC 展开和微软、Amazon、Meta 等大客户的合作，反而可以绕开其在 GPU 软件生态上远远落后于 NVIDIA 的劣势，获得更大的增长空间。那对于 GPU 的王者英伟达，它虽然暂时还不需要做大规模的 ASIC 业务，但是它的 CEO 黄仁勋是一位极具战略眼光的领导者，未来肯定会布局包括像自动驾驶、LLM 推理等极具市场规模的 ASIC 业务，就让我们保持期待吧。查理在8月28号的视频中专门提到了针对英伟达的加仓计划。当时 NVIDIA 的股价还在180美元附近，财报后有小跌了一点，维持在175美元左右。查理认为，如果 NVIDIA 股票回调到160至173美元的期间，可以考虑开始买入。那现在英伟达的价格已经跌破170美元，我们确实可以考虑把1/3到一半的计划内资金在165美元以下买入加仓 NVIDIA。但是不用 all in，因为我的 CRI 投资系统预测 NVIDIA 的价格在接下来几周还有进一步下滑的可能性，因此我们可以等 NVIDIA 滑落到145至159美元之后，再把剩余的2/3或者一半的资金以更便宜的价格买入英伟达的股票，然后放着不动就好。查理对于 NVIDIA 在年底回到170美元以上还是很有信心的，英伟达公司的基本面还是非常强的。EPS 增速也没有放缓的趋势。至于 AMD，查理更是看好它在接下来半年的股价表现。现在 AMD 股价在150到155美元之间，如果到今年年底 AMD 的股票反弹回到170美元以上，那我们就有在3个月内至少10%的获利空间。我认为可以考虑在150美元附近，把一半的计划资金用来加仓买入 AMD 的股票，然后等到 AMD 股价跌至140至145美元，再把另一半资金继续抄底 AMD。查理并不担心 AMD 在2025年的走势会像2024年那样持续阴跌，这是因为 AMD 在今年的 EPS 增速也有18%，到了明年更是会高达50%以上。它完全具备突破前高220美元的潜力，就看华尔街什么时候洗盘吸筹完毕，AMD 就可以开始向上猛攻了。我们只需要坐稳扶好即可。那除了英伟达和 AMD，查理近期有建仓买入 Marvell 的股票，买入价格在62美元附近。Marvell 是在网络连接芯片领域仅次于博通的半导体公司，非常有实力。它的本益比因为前几年收购其他公司，导致资本支出大于收益，让很多个人投资者望而却步。而且 Marvell 客户集中在一两家科技巨头，导致其营收很不稳定，股价波动很大。但是在65美元以下，买入 Marvell 买不了吃亏，买不了上当，因为它的 EPS 增速在2025年高达77%，一年内的前瞻本益比只有25，适合抄底买入。有机会查理考虑专门做一期 Marvell 公司的视频，为大家详细介绍一下这家离我家特别近的芯片公司。最后是 CRI 人工智能投资系统在9月10日的最新持仓配置。系统还是保持最大的进攻性，把80%的仓位留给美股大盘指数或者有上涨空间的个股。可以考虑买入的股票包括在63美元附近买入 MP 材料，在53.3美元附近买入 Figma，在80美元以下买入 FTNT 的股票。系统把剩余的20%的仓位留给了比特币，可以在62美元左右买入 IBIT，或者在95.3美元附近买入 FBTC。目前超短期国债和现金的比重为0，各位朋友可以参考一下。为了方便大家持仓，节省大家的时间，
查理尽可能简化了投资系统策略，在2025年9月9日开了一个新的投资账户，严格按照 CRI 系统的推荐来配置美股指数、短债、黄金和比特币 ETF 的仓位，把80%的仓位购买了标普500动能指数 ETF SPMO，剩下20%的资金用来买入了比特币 ETF IBIT。当前账户的 P&L 也就是盈亏比是0.41%。这么做是为了从长期的角度给大家展示 CRI 人工智能投资系统的威力。当然，投资有风险，入市需谨慎。朋友们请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参考 CRI 的仓位配置。好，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如果您觉得我的节目对您的投资决策有帮助，请您多多点赞、分享和评论。查理非常期待得到朋友们的反馈和来信。祝您事事如意，大吉大利！我们下期节目再见。